每当你向往冲绳蔚蓝的大海、惬意的氛围，准备出发时，是不是交通不便这件事总让你有些迟疑呢？冲绳真的只能自驾吗？或许我这里有另一种打开方式，是穿梭在晨光中的巴士，带你看遍海岸线的每一道蔚蓝，是划破碧波的高速船，一起探寻离岛未经雕琢的纯粹，是贴地飞行的单轨，链接起琉球的历史与都市的繁华，是用脚步丈量的街巷，邂逅陶瓦间的匠心与榕树下的日常。这是一场关于信任与发现的旅程。请跟我一起穿梭公路、车站和码头，来真切的体验冲绳的细节与温度。海岛的天气总是多变的，一大早雨下得不小，但我还是决定去看看离酒店2公里25年前普京和克林顿曾经同时出现过的8国集团首脑峰会会址。因为120路巴士只能覆盖一半路程，索性就全程步行前往。今天的布莱明甲基本上保留了当年峰会之后会议、休闲、游乐的综合功能，入口处设置了一些商店和餐厅，甚至还有游览接驳车。但因为我来得太早，只能继续步行。中间会路过当年与会宾客入住的布莱明露台酒店，再往前350米就能看到真正的会址万国金梁馆。所谓万国金梁，就是各个国家之间的桥梁，形容古代琉球王国重要的海上贸易地位。以商船为桥梁，琉球连通了中国、日本和东南亚。直到今天，你依然可以从桃酥演变而来的金楚糕，传承泰国工艺的泡盛酒，融汇高丽技法的胡屋烧中，看到万国金梁的影子。虽然场馆因为工程维修不能进入，但是附近布莱明海滩也值得一逛。这里还有布莱明海中公园，不少来冲绳旅行的家长会带孩子来这里。海中观测塔、玻璃底船、亲子浮潜，都是让小朋友们零距离认识海洋的有趣项目。回去路上还不到9点，天刚刚开始放晴，岸边就已经有人在玩香蕉船。提供这个项目的正是利木津巴士停靠的金秀喜濑海滩酒店。从信喜返回那霸市区的班次也在这里上车。经过大概2个小时车程，下高速之后就能看到那霸市密集的居民区。在巴士总站下车，乘坐直梯，按照路标指示就能走进单轨车站。单轨是目前冲绳仅有的一条轨道交通路线，总长17公里。如果你的旅行活动集中在那霸机场、县厅、美容桥、木质、新都心、首里城附近，乘坐单轨往返会非常方便。在乘坐之前，需要先到售票机买票。如果一定时间内乘坐次数较多，你也可以选择购买24小时或48小时有效的通票，这样更划算。在支付工具上，单轨也比路线巴士、长途巴士方便，同时支持冲绳 Oki 卡和日本主流的 IC 卡。比如我就试了北海道的 Kita 卡丝滑入闸，上一次刷它已经是6年前了。站厅北上南下的指示都非常清晰，坐扶梯来到站台层之后，按照地面标志在候车区域等待即可。根据不同的时间段，单轨每4到12分钟一班。车厢内部显示屏上有日、英、汉、韩多语言提示，没有视线遮挡，所以不用担心过站或者看不懂。我在那霸市区入住的 RJ 酒店位在美容桥附近，从巴士总站所在的旭桥出发，2站就到。出站之后，步行穿过58号公路，再往前150米就是 RJ 酒店。我这次出游全部行李都装在徒步背包里，走街串巷完全没有像拉行李箱那样的不便。RJ 酒店对面有家永旺 Max Value 超市，刚好午饭还没吃，一进超市就被熟食区吸引了眼光。有冲绳特色3枚肉、海葡萄、水云，还有花生豆腐、预腌制的牛肉。
即买即食的生鱼片等等。不过草莓是非常贵的，598日元9颗。如果你想买些特产带回家的话， Max Value 也有一整块品类相当丰富的伴手礼区域，黑糖、金楚糕、雪盐、红玉塔、泡盛辣椒都有，还有 Orion 的限定口味啤酒。自助结账也非常方便，可以使用信用卡或者电子支付。回酒店简单吃过之后，步行15分钟就能来到 Lübbe 百货，这家也是邮轮上岸旅行几乎人人必来的商场。Lübbe 作为70年的老百货，楼层分布非常规律，1层化妆品柜台，2到4层女装，5层男装，6层童装等等。在这里能看到像 Black Label 这种在日本之外见不到的牌子，还可以现场办理退税，只要当日购物金额超过5000元，就会有扣除手续费之后 7.9% 的退税。地下1层是餐厅、咖啡和点心，西边的全旗桥通还有家大国药妆店，东边的国际通路口有爱德熊，提供美式根皮、汉堡等餐点。1950年代开幕的 Lübbe 购物行程结束之后，下一站就是单轨 Omotomachi 歌厅站旁21世纪的新都心。从单轨车站走出来就能看到 DFS， 这里除了有大家熟悉的奢侈品牌，还有泡盛、琉球玻璃、红星染等地方特色。DFS 旁的鸟屋书店也值得一逛，2次元几乎占到整个铺面的1/4，传说中赠品非常丰厚的杂志也摆满了一整片书架。不过来到新都心的购物重点还是 Naha Main Place， 一进门就觉得这里无论挑高还是通道都特别宽敞。虽然纵向只有3层，但每一层面积都将近1万平方米。Main Place 的2楼有整个冲绳第2大的无印良品，店面将近1400平方米，我甚至看到了防螨喷雾这种小众品类。这里的 3A 超市更是整个冲绳旗舰级的，特产和地区限定品摆了满满3排货架，还做了品类细分。除了日用品、食品区域，更有专门的电子产品区域。这一天新旧结合的购物行程收获满满，如果你也想在那霸市区大采购，不妨来新都心逛逛。紧凑的市区行程之后，第2天就要切换状态，再次奔向海洋，出发去座间卫岛。去往座间卫的高速船乘坐位置在博港码头，走出大厅，沿着一路的指示往前，穿过博港桥，再往左，这时就能在遮阳棚里看到往座间卫岛、杜加夫岛高速船的箭头。建议大家提前20分钟以上到达登船口，准备好往返船票凭证码，在登船时出示给工作人员扫描。去往座间卫岛的高速船有2层，下层是内舱软皮座位，大部分是2、4、4、2一排10座的分布。请注意，船票不指定座位，全船都是自由席，这也就意味着一旦中途长时间离开座位，就有可能被其他乘客占用。早上9点，高速船准时离开码头，前往座间卫岛。从博港到座间卫岛码头，航行距离大约50公里，最高时速可以达到54公里。如果之前没有乘坐过高速船，建议提前备好晕船药，并减少在高速行驶期间的走动。除了内舱，通过楼梯还可以上到2层的室外部分。2层的前部雨棚下方有少量的铁质条凳座位。另外，船上的卫生间设施和岸上也没有差异，马桶还配备了温水冲洗器装置。航线沿途会经过不少美丽的离岛，比如青衣赖岛、前岛、恩岛、安市岛、阿加岛等等，每一座离岛的大小、地貌、海拔都不尽相同。深蓝色的大海中点缀了白色的沙滩和粉蓝色的海岸，这是种草了一路的未来旅行目的地。在经过安庆民夫岛之后，船速便会慢下来，可以仔细提前观察一下座间卫岛。除了四面八方都是果冻海，岸边的鲸鱼标志也凸显了这里的生态资源。船即将靠岸的时候，已经可以看到有准备乘船去往阿加岛返回那霸的人在码头等待了，
因为不少游客会选择在这里留宿一晚。和古宇利岛一样，座间卫岛也专门设置了游客中心青のユクル館。码头停车场里还看到了村巴，不过请大家注意，村巴的上车地点不在这里，而是要穿过游客中心。除了有村巴运营时间、气温、水温、潮位信息和导览册之外，这里还有欧美籍工作人员提供英语、日语旅行咨询。小型展览空间介绍了清凉间群岛海水独特的透明蓝，以及座间卫岛的生态和作为中国琉球朝贡贸易中继站的重要地位。售票机旁的出口就是村巴起点站，但是这次我决定不坐车，而是去租自行车，一解在古宇利岛没能骑行的遗憾。游客中心附近有很多提供自行车出租的店家，比如我选择的这家，老板还有另外的主业——潜水教练。自行车租赁完全是自助式的，填好表格之后，将预付的现金放进信封，投入信箱，就可以把自行车骑走了。骑行的开始是非常惬意的，沿着海边很快就能来到阿珍海滩。因为早知道水温只有20度，我来冲绳之前就放弃了潜水的计划。但这里还是有自带设备的外国游客，以及集体行动穿上潜水服的本地游客下水。我只能在海边过过眼瘾，用手感受一下清澈的水质和清凉的温度。离开阿珍海滩之后，用通勤自行车进行海岛骑行的问题就开始浮现了。随着靠近山地，海拔增幅越来越高，慢慢就超出了原有的使用场景，就算用尽全身力气也没办法前行分毫，无奈只能下车，带着10几公斤的负重上坡。一路上骑骑停停的过程中，经常能在天上看到冲绳的老熟人支努干军用直升机。在海拔爬升了42米之后，就来到了停留的第一个展望台——女赖岐展望台。车子呢就先停在这里，我们去看看这个展望台的景色如何。走向观景凉亭的过程中，层层叠叠的绝壁让人非常直观地感受到大自然的力量美，而崖壁表面片状砂岩和千枚岩交错，又有细腻之感。走过长长的石板路，视野瞬间豁然开朗，简洁的凉亭被草地和一望无际的大海包围。远处是乌加比岛，阳光虽然强烈，但微风不燥，真是让人心旷神怡。现在呢，就是女赖岐展望台的尽头，座间卫岛最西端的展望台。听说这里的夕阳非常的漂亮，但是这一次我没有办法待到太阳西下的时候。正当我回头准备继续往前时，突然发现刚刚在海边浮潜的游客在这里面向西方默哀，他们在向谁致哀呢？接下来这一路海拔起伏更加剧烈，但是能看到不少北岸一侧人类不易靠近的珊瑚礁。经过一个将近1公里的长上坡，我们抵达了道岐展望台。道岐展望台终于到了，整个座间卫岛海拔最高的展望台，直面北侧宽阔的外洋，天晴的时候甚至能看到50公里外的九米岛。我现在从路线图上发现了一个问题，就是我现在没有办法从道岐展望台靠骑车去七喜展望台。后面的路线就是直接南下回座间卫村。路上首先路过了昭和白虎队玉穗之碑入口，旁边就是直升机的停机坪。从这里再往南，就是位居全岛中心的高岳山展望台。第一展望台能俯瞰安户之浦和早上下船的座间卫码头，200米外的第二展望台能看到古座间卫海滩和安市岛。展望台东侧的安户之浦，自从1327年开港以来，就是中国和琉球朝贡贸易的重要避风港。站在展望台上，甚至都能看清楚当年炸掉礁时特意为体量巨大的唐船留出的停泊处。刚刚路过的昭和白虎队的对手美军开启冲绳战役的登陆地也有纪念碑，而我也终于知道，刚刚女赖岐展望台众人面朝西方致哀的对象，竟然有被日军逼迫自决的将近700位岛民。从高岳山展望台到座间卫村这段下坡，坡度超过15%，
刹车根本无法控制，我开始担心安全问题，就提前归还了自行车，决定接下来就徒步看看岸边。提到跟作间味岛相关的文艺作品，想见玛丽琳一定在必看清单上。玛丽琳是作间味岛上的一只小狗，而想见它的则是海对面阿加岛上的另一只小狗大白。和玛丽琳偶然结识的大白，每天都会从阿加岛游3公里过来和玛丽琳相会。1987年玛丽琳去世之后，大白依然坚持每天游过来等待，直到自己离世。虽然2只小狗早已不在人间，但是他们的故事依然印刻在大家的心中。时常会有人在玛丽琳的铜像前放上贝壳，许下美好的心愿。见过玛丽琳之后，回程的时间也快到了。看着高速船开到眼前，我正好和上午进港时的视角互换，回想起站在甲板上准备下船时的自己，期待的是作间味岛的果冻海、白沙滩、珊瑚礁，但没想到6个小时的骑行加徒步下来，这座面积只有 6.7 平方公里的小岛，在我心里突然有了不轻的分量。700年前唐船往来开启的文化交融，太平洋战争中平民被迫自决的悲剧，以及玛丽琳和大白虽然渺小但又充满穿透力的真挚，这一切都让这座看似平静的小岛在我脑海中留下远超地理面积的丰富层次和厚重生命力。下一期是冲绳自由行的最后一期，让我们再向前一步，真正用双眼欣赏高温凝固的琉球之纹，用双手踏印清澈海水滋养的琉球之花，用双脚步入穿越战火复现的琉球之域。冲绳的压轴体验，敬请期待。